今天教大家我们这一个超级旋转机关，然后现在给大家这里长度，长度都搞宽一点，都给它搞8个吧，10个。长度搞长点，哇 ，OK， 这么大够了。然后这个再拿出来，转轴方块，哦，这里换一个这个，我可以180度旋转，这边还要搞。OK， 就这样。然后这里开关再给它搞上去。OK， 接下来在上面都放上机关了，反面摇晃。在这里，然后再放到这里来。不对呀，这个方向的话应该是朝下放。我可以给它挖掉。给它挖掉，然后再换成朝下。这里再换成这个，来吧。轴，给它这里搞上一个，轴。这边两个，然后这边各一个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超级机关旋转了。好的，那我再现在想欢喜，拜拜。